大家好啊，今天来玩这款游戏叫做 Fresen， 那中文名称应该就叫废料吧。然后是一款轻松向的生存建筑模拟游戏吧。那我们就直接来开始吧。到目前为止，垃圾泛滥，然后让我们的村落被冲走了。或许我们应该离开这些没有用的石头，并去探索一番。谁需要陆地呢？我们只要在这片无尽的蓝色波浪中，这个被洪水泛滥的世界充满了契机，让我们把这些塑料变成美丽的宝贝吧。很希望我们还有燃料。好，那我们的新的城镇的名字我就用绿色的吧。这个是城镇啊。好啦，那这款游戏他们的背景其实就是一个被河水淹没的一个城市啊，然后只剩下一些孤岛。不过这些孤岛下面是石头，却是浮着的，这什么原理啊？而且看起来，的确下面有一些那个被淹没的城镇。好了，我们赶快来让它开始去收集一些废料好了。这款游戏它有生存的要素，但还蛮简单的，不会说太麻烦。哎呀，因为最近一直在玩一些非常烧脑的游戏啊，不然就是一些像是 FPS 啊之类的，所以偶尔还是要玩一些休闲向的游戏啊。那我们趁他们在收集这些塑料的期间，来看一下它还有什么东西要注意的。它的人物属性只有健康、喝水，然后饥饿，还有睡眠，那就都蛮基本的吧。然后下面这边还有它的一些特性吧。这个移动速度比较快，为什么是鱼类？是包含游泳吧？然后这边应该是它可以吃的食物吧。然后燃料，然后这游戏它还可以透过带大地图去移动到其他地方啦，因为当你这边的资源收集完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转移到下一个地点去收集。一开始呢，先给它建造一条道路，然后给它拉到最长的距离，然后再来给它一些小仓库，因为不然它的绿色的那个仓库一下就满了。OK 啦，那这样他们就会继续来收集。然后我们现在可以调整人物的工作的优先度吧。我主要还是让一个人去优先收集，那其他就先让他们各自啊，毕竟现在一开始才三个人。好啦，那道路这边我再给他拉出一条路来，然后这边专门就是用来做一些工作区的吧。像一开始这边有一个晒干架，不过我现在还没有用到啦，因为我还没有捞到木头。它这边的木头捞起来好像都是湿的，那就一定要风干之后才能使用。哦，他们第一个已经打捞完，那我们附近好像也没有其他东西，这都算有点远。我想想，我应该要先收集食物和水。他这边水塔，先过来收集水塔吗？水塔加木头，那我来移到这里。这边有木头啊，那我移到这里啊。就先往前移一点啦，这样有点浪费我们的油。来，引擎坏了我还要先修引擎啊，先来维修引擎。应该一下就修好了吧？有修好，那我们马上来移到下一个地点。然后之后再到小屋镇这边，这边应该会有一些食物可以收集吧？因为一开始想要自给自足还是有点难啊。然后我们的房间，好，继续让他们做打捞的动作吧。水这边先派一个人就好了。然后再来是收集我们木头之后也很需要啊。两个人，那我们再等他来收集一段时间。好啦，我这个位置都又打捞完啦，那我们要赶快前进下一个地方。因为我刚刚盖太多东西了啦，所以
我这边好像塑料有点不够，可能要去找塑料多一点的地方。哦，这边还有高架桥，哎，该不会可以拿到车子吧？先进一点地方啊，因为我的燃料也有点缺乏。那就到这里好了，我们先捞这三个地点，然后因为有塑料的话，之后才可以盖那个制造我们的石油。嗯，用塑胶打造石油好像真的是有这回事啊。那我们就赶快来吧，先来打捞塑料，因为我的木头刚刚已经有打捞过了，给它到最大。然后食物这边也要顺便给它打捞一下，而且这边还有一些木头和书。那这个书呢，是可以让我们去研究一些新的东西，不过我目前还没有用过，不知道会有什么新的建筑物可以做制作哦。因为现在的话，东西实在是也不是很多。然后刚刚忘记看完文所有人的人物特性啊，我们其中有一个人是昏昏欲睡更容易累，哎，那就是代表很喜欢偷懒嘛，他的工作时间时数不长啊。然后再来疲劳，诶，哦，星星这也是特性啦，然后这个疲劳是他目前的那个状态，那他又解除，因为他睡觉。然后再来，它的特性是鱼雷。那另外一个呢？另外一个在哪里？是你吗？哎呀喽！你吗？不是。哦，它游过去，它游过去。哦，我们有两个鱼雷。那这次其实开场算是不错哦。哦，之前还有其他很多负面的特性啊。OK， 我想我们材料够了，我想先把那个炼油厂给做出来，因为一开始我不打算用自给自足的方式来制造食物和水源，那我就先用炼油厂好了，这样我们船可以不停的移动。然后我想想，我用木头的资源现在算比较多的啦，那一样给它拉到最远的位置。这里，哦，木头耗费也比较少哎。按下餐啊，这一个步道花8，然后这个一个花4，感觉木头比较划算。但是木头要多一个流程啦。来来来，我们先把我们的炼油厂给制作出来。哎，工作区一样就放在这个区域哈。那我们这边就用储存区。那木工坊可能也要先给它做出来比较好一点。木工厂给它放在这儿。这儿，然后我这边可以接道路吗？来，这边再接一个道路出来。哦，多一个。让我猜。欸，快回收！这里这样，然后木工厂，因为木工厂可以制作线，然后还有柴火，那线的地方就可以让我们去制作一些新的，就是比较高阶的东西，像是我们的晒干架就可以做得更高啦，然后还有可以做更大的储藏箱。这边是哦，研究站哦。研究站可能等一下需要先做哦。我们的蒸馏器和那个储水的，不是储水的，我们的养殖场。我想蒸馏器我要先做了，只是蒸馏器要花到很多木头，其实有点麻烦，说实在。给他们挖塑料，那我这边快收完了吗？有，快了。我们这边炼油厂先来给他做一些。那等一下还可以再移动到下一个地方。我觉得这木头太多了，这木头有点远，我想等一下把船只移到近一点的地方，我们再把它收集起来哦。然后绳子就先来给它多做一些吧。我们的水资源还够吗？因为刚好旁边就是那个水塔，所以我捞了一大堆啊。不过这感觉也不能撑太久，主要还是食物啦，现在食物快没了。这边只有5个而已，这边木头够，为了让他们那个工作效率快一点啊，我来给他们盖一些床。
那我们的居民居住区就在这个地方好了，有三个，那三张床呢？其实我有点想要早一点去找到第四个人，那我的工作效率会快一点。不过这附近好像都没有，如果有人的话，他会有那个惊叹号，那我就可以去救援。不过这边完全都没有呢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到时候一直往这个方向。哦，这边可能会有这个孤独岛，因为它有那个火嘛，那就代表这边应该会有人。那我们的路线就这样过去了，把这边一路收完。好啦，我刚刚发生一些 bug 啊，所以我又重新的再玩了一遍，然后也稍微改了一下。那我刚刚发生的 bug 是因为我在做的时候，结果我发现我这边的道路太窄了，没有办法放停泊船，所以我就想要拆除。结果我一拆除之后，他不但没有去拆除，而且他还不去建造了。那也不是我材料不够，反正就变成一个bug 在那边，所以我就再重新，也没有全部啦，就是从它自动储存的地方再玩了一遍。那现在呢，嘿，我建造了一个打捞船，只是这个打捞船是不是因为我的仓库满了，嘿嘿，还真的满了，那我要赶快再来建造啦。这个哦，这边这样只能放一个，那我可能要放直的，直的话我这边可以比较利用空间啦。这个到时候再拆掉，因为现在拆掉后的东西都没有地方好放了。哎呦，这打捞船之后打捞应该可以轻松一点，因为游泳的话他们真的是游得还蛮慢的，而且一次能装的物品也非常的少。然后我打算这边做渔船，因为我的食物也已经快要不够啦。那个虽然海草的话可以直接自给自足啦，就不用再去找有鱼的地方，但是因为我海草种子的地方我还不知道从哪里去取得欸，所以我现在还是先用鱼再说。这边有鱼叉欸，那我可能还要再先做几根线出来，来多做几个。那木头的地方我也不够了，这边还要等它慢慢的来晒干才可以。哦，这真的是很缺少资源啊！你看我的食物都已经零了。哦，这边有一个抹香鲸，看起来很恐怖的抹香鲸吧？这边还有一个牙齿长出来，而且它眼睛在超后面的。OK， 我这边渔船也收集够了，那我就再做一个渔船，然后再来就是厨房或者是这个吗？我不知道这差在哪里。哦，这个是晒鱼的，那我们这个应该是直接做鱼。这是做鱼的料理啊。来，那我们这个晒鱼的地方我也把它做到居民区这边好了，来把它放在这儿吗？这边不错啦，这边不错，有了打捞船之后真的打捞的还算蛮快的哦。不过我这边因为已经没有水又没有储存食物啦，那我觉得我应该要马上再前进下一个地方，那我们这边还剩下我就先不收了啦，我真的很需要食物啊。那我们食物的话可能要到这一座岛才会有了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前往这边好了。而且这个岛我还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然后塑料的话我就都先不收集啦。来，我们就直接来到这边，顺便来看一下这座岛有什么，移动到这个城镇。那这边还有鱼可以打捞，鱼的资源量好像不多呢，这个一个地方我刚刚一下就打捞完了。哦，这边还有木头耶，很好很好很好，因为我刚好也缺少木头。那不过我先来收这里面的东西哦，毕竟这里面的东西它就已经有干木头了，我还不用再去晒呢。那这个不知道有什么，哦，这有搜救任务耶。来来来，我们来游泳过去，这该不会是可以救那个海豚？不对，不是海豚，救这个海鸥。这边多了一个海鸥呢。这个海鸥不知道可以干嘛？我可以点它吗？有有有，但是它没有说它可以做些什么事情。
那只是他现在没有食物，然后又没有鱼了，那我先救他是不是错的？而且他没有床位，那我要给他什么床位？一般的床位吗？我们救来的海鸥他已经快不开心到快要离开这个地方了吧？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这边真的没有任何食物，我好像太快救他了。这房子我要怎么才给他房子？盖一个床给他吗？应该不太可能吧。我这边也正好要迎接下一个人了啦，所以我也赶快来盖一下啊。我希望他赶快把这边给打捞完毕，这边我都还蛮需要他的。好啦，我们这边已经打捞完毕啦，然后我的海鸥就这样飞走了，因为我完全不知道要怎么去饲养它，而且也不知道它的功能到底是什么。那我这边也帮它做了一个鱼饲料，它也没有去吃啊，然后就这样就消失了，然后这边就显示说它跑去求救了。好啦，那就不管它，我们赶快再来前进下一个地方，我们下一个地方就可以去找到我们的人，然后这边还有鱼可以去挖，不是啦，不是，我们还可以去捕一些鱼来吃。欸，这鱼不见了，鱼不见了，那我可能还要再往前一点。这边也有四个岛，虽然没有任何其他的东西可以去打捞，但我们这边也有食物。欸，它这好像只有人而已啊，没关系，反正我们赶快来把它招进来，然后再去下一个地方，至少我们塑料暂时是够的啦。那我们这边有海苔了，我想这边应该可以打捞到一些海苔的种子吧。然后我们到这个目的地啦，那我们搜救这个人还没有任何的资讯，应该马上就救回来了。只是我这边还要赶快去捕鱼才可以。又多了一个人口啊，那又更需要吃东西啦。那他救人的时候一定要有那个搜救船啦，因为这边的人似乎都不会游泳的样子，毕竟他都生活在岛上嘛，不像我们是讨海的人民啦。好，那我们有一个新人啦，之后速度应该可以更快一点，然后我们这边也都没有木头了，那我希望这边有些什么东西可以去收，我们就把人都派过去。哦，这边是拿金属废料的地方，金属废料不是我想要的啊。我们为了生存还是必须要先有食物和水才可以啊。而且我觉得我的木工的地方可能要再多建造一次，多建造一个的话我才可以把我的那个绳子和柴火分开制造，因为我的水现在非常的不够。那我的木头也只剩下四个，说实在我又必须要找地方去收集木头，然后我们赶快再来做一些石油吧。哎呀，说是轻松，结果真的是越来越忙，越来越忙。那至少我们食物在这边鱼群这边可以暂时的解决。虽然只有五个而已，但他们好像一次只要吃 0.5 个就可以满足。我发现我们的能力好像真的不太够，因为要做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。那我现在又很缺木头。那反正我觉得我现在应该要直接来前往这个孤岛好了啦，我们就可以去收一些木头，然后又可以再多一个人，这样是不是很好啊？然后我刚刚私底下的时候我又再多做了一艘打捞船，这样可以增加我们的速度。那而且其实不在范围内的鱼我好像也可以打捞，那我在收集这些途中可以顺便派渔船去打捞附近的鱼啊。那我们再来开始，先来把这个人给救起来，然后附近的木头，我们现在打捞木头好了。木头的地方真的是非常的需要，我们派一艘船就够了，然后给它放大，然后再来派一艘渔船去附近捕鱼。这边应该也不算太远了，因为鱼的食物的地方说实在目前还算够用。好啦，我觉得我们今天这集我就再盖下我们的研究所之后就来做个结束吧。我想我们这边五个人，然后这样的生活应该已经算是暂时撑住了前期了吧，而且资源还算多啦，后面就还不知道什么新的东西，但就要看我们的研究所有什么东西之后再说咯。我们就来制作我们的研究所啦。研究所的话，我把它盖在这里吗？
这边一路延伸都晒干架好了，你的手就放在这边吧。对这个位置。OK， 我们的研究所盖完啦，我们在这边画下一个完美的句点。那之后还会有什么新东西呢？我们就之后再来慢慢看啦。就期待我们的下一集。那么各位就先到这边，各位拜拜。